也给上给着皮领子。现在5点半，在这儿睡了一夜，看一下。现在一个超市，四个超市的旁边，天气还挺凉快的。今天7月23日，现在5点34分，先去买点包子。天好像要下雨啊，早点走。前面有个卖包子的，花了20元，买了4个鸡蛋，4个韭菜饼，2个肉包，还有4个麻团，还够吃了，刚好可以好好打等一下。没有听到猫咪的声音，野猫特别多。喵。超市还没开，超市昨天一直开到9点，车就停在那个大车的后面。昨天晚上太热了，空调一直开到3点多，电好像3星。那个大车旁边，刚好这边是一个小区。妈已经醒了，刷牙了，浑身都是黏糊糊的，回家要洗澡。这边太热了。刷干净啊！电还有68%，还有373号，还是一共550，还可以。这边晚上还比较安静，早上下了一场雨，觉得太热，昨天。走了。5点46分，现在我们出发了，走了。这边刚好有条小河，这边有个厕所，你看，在右边啊，这边有厕所。进入繁荣路。我们还跑那么远，下次车就停这儿。这个小镇挺热闹的，我们现在在坡巷边，昨天晚上在这儿候了一夜，太热了。夏天出来开房车，就是担心这个电不够用。假如电充足的话，就可以出来玩。现在进入了86省道，早上车子比较少，空调还可以。今天早上下了一场雨，所以外面的空气湿漉漉的。我觉得外面比王宫好。我日，早上就回家了。哥哥，爸爸拍你了。拍就拍。走开。干嘛那个呀？一共32个，我数一下白的有多少个32个。小鸡，小鸡，叽叽叽，左上半圆，七七七，刀切西瓜，西西西。我就像一颗尘埃，无论要多少年。可许多年尘埃，随年忘。够不着，马上就落下来了。我们今天要回家了，今天要打针，打苗三村的第1针。好吃啊？
给它打针。嘿嘿，快低低头，低低头，行了，吃不少了。好嘞，你天都打了？天都打不了。没有，这个湿纸巾给你擦一擦，脚擦一擦，小红米来，嘴擦一擦。好吃不好吃啊？上海没打了，上海是你改这个吧。改了，有点改，秋了。这个嘞，没给你打针。妙三春，预防猫鼻气管炎。这个拿去。不能吃这么大了，好像是。就吃了，就把它往上啃。那拎着了你对不啦？先没弄的，等着。你也吃了，来。你一个手给它皮拎子，这戳上上面有。太亏了个嘞。别戳来戳。看你这好吃。行了，给它泡，给它那个弄，面子弄就行了。哎，这个方面好，你干嘛要投进来？行了，我把你下来，这个都收了吧。喂鱼给你吃啊，这不吃鱼啊？是不是啊？是那养的好。可他妈子的话，他就是踢。我们睡不着。我们刚吃完一个大鱼头，现在准备回家了，钻到猫窝里来了。走了，回家了。开始刮大风了，要下雨了。